各位好，这个视频我想介绍我使用 Codex 开发的本地医生库管理工具 Kikoto。视频共分为5个部分。首先是背景与目的。说到医生库，我会想到 KQL，自己也使用了将近3年的时间。在此期间也想过增加一些功能，但是受限于个人的能力与精力，想法一直被搁置，直到最近接触了 AI 编程。刚开始开发的时候，主要是参考了 Number 178大佬修改的 QQL，不过后续 AI 的功能过于惊艳，于是增加了一些乱七八糟的玩意。页面与功能部分，除了本地收听之外，相对于 QQL 增加了直接浏览其他 QQL 服务器上的作品并下载、社团和声优的专属界面。同时，因为我使用手机收听，所以程序是支持 PWI 的，可以直接安装到桌面。但是由于安卓无法将非加密网站安装为 PWI，所以额外提供一个 Talk 浏览器。程序的功能主要以工作流的形式进行组织，提供了一些内置的工作流，同时也可以自定义工作流。但是由于我使用场景不多，并没有进行测试。演示部分。我部署了一个 demo 模式在这个网站上，可以直接访问进行查看。程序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的，默认是自动检测浏览器的语言，当然也有其他的语言版本，但是当前并不是所有页面都有翻译的，如果没有翻译的话，会回退为英语。关于具体体验的话，大家可以访问网站进行测试。工作流的话，自定义工作流就是类似于 Comfort UI 的画布形式。然后一些配置选项都在维护的标签里。安装说明部分，最近使用 Docker Compose 进行安装部署，在一个文件夹内准备3个目录和2个文件，其中 Docker Compose 文件推荐直接从 GitHub 进行下载，也就是打开 GitHub 之后直接下载该文件。关于环境变量的话，主要是有这3个环境变量推荐进行配置。所有的环境变量的话，请参考示例文件。关于后续计划部分，当前的版本其实已经比较符合我的全部需求了，所以说暂时的话是没有一些新功能的想法。但是目前的功能比较多，有些部分我并没有进行一个全面的测试，所以说后续应该是修 bug 为主吧。如果您感兴趣的话，欢迎您进行尝试。如果在使用中遇到问题的话，也欢迎在 GitHub 提一下。最后谢谢观看。